50岁的陈薇，过去身体一直比较健康，然而在近半年的时间里，她开始感到肩背部持续的疼痛，尤其是左侧肩胛骨区域。起初她以为是普通的肌肉酸痛，但随着时间的推移，疼痛逐渐加剧，甚至影响到了她的日常生活。陈薇先是去了当地的社区医院就诊，医生对她进行了一些简单的体检和拍片，但并没有发现明显异常。医生给出的诊断结果是肩周炎，建议她进行一些物理治疗和休息。治疗几周后，陈薇并没有感觉到明显的好转。随后，陈薇去了市级医院，接受了更加详细的检查，包括 CT、核磁共振等，但医生依然没有找到病因，并认为陈薇可能只是普通的肌肉损伤或神经性疼痛。医生建议她进行一些理疗和药物治疗，但陈薇服用药物后并没有明显的改善，肩背部的疼痛反而加剧了。在经历了多次就诊，却仍无法确定病因的情况下，陈薇开始感到十分沮丧和焦虑。她开始主动寻找医学专家的建议，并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中被推荐去了一家综合医院的内科门诊。在这家医院，医生看到了陈薇之前的所有检查报告和影像资料，并对陈薇进行了详细的问诊和体检。医生注意到陈薇在呼吸时有轻微的气喘声，于是安排了肺部 CT 检查。结果，医生在 CT 图像上发现了肺部的异常病灶，之后通过病理检查，陈薇被确诊为肺癌。发现肺癌，在陈薇进行全身检查时，医生发现了她的肺部有异常的病灶。医生立即安排了陈薇进行肺部 CT 检查，结果显示左上肺有一个直径约3厘米的肺部肿块。医生进一步安排陈薇进行肺部磁共振和 PET-CT 检查，以进一步了解病变情况。这些检查结果进一步证实了陈薇的肺部病变属于恶性肿瘤的可能性极高。随后，医生为陈薇安排了肺部组织活检，以明确病变的性质和病变的分期。经过病理检查，陈薇被确诊为肺癌。进一步的检查显示，陈薇的肺癌属于 A7， 也就是肿瘤已经进一步发展，并侵犯到了肺部的淋巴结。面对这一诊断结果，陈薇和家人都感到十分震惊和沮丧。尽管肺癌是一种比较常见的癌症，但陈薇此前从未想到自己会得上这种疾病。同时，陈薇也开始关注肺癌的相关知识，并积极寻求治疗的建议和意见。肺癌症状：咳嗽。咳嗽是肺癌最常见的症状之一。陈薇可能会出现长期的咳嗽，且咳嗽声音变得沉闷或嘶哑。咳嗽还可能伴随有痰的排出，痰的颜色可能为黄色或绿色。气短，陈薇可能会感觉呼吸急促或气短，这是因为肺部的气道被肿瘤或病变压迫，导致呼吸不畅。胸痛，陈薇可能会感到胸部有持续性的疼痛或不适，尤其是在咳嗽、深呼吸或活动时疼痛加剧。喉咙疼痛，陈薇可能会感到喉咙疼痛或刺痛，这是因为肺癌可能会侵犯到气管或支气管的周围组织，导致喉咙疼痛或声音嘶哑。不寻常的疲劳或体重下降，陈薇可能会出现不寻常的疲劳或体重下降，这是因为肺癌消耗了陈薇的能量，或者癌细胞分泌了某些物质，导致身体消耗过多。肺癌如何预防与治疗？预防肺癌，戒烟。戒烟是降低患肺癌风险，避免二手烟。长期接触二手烟也会增加患肺癌的风险，应该避免在有吸烟者的场合吸烟，或暴露在二手烟中。合理饮食，一些研究表明，膳食中的某些营养物质如蔬菜、水果、维生素 C、叶酸等可以降低患肺癌的风险。
锻炼身体，合理的体育锻炼有助于提高身体免疫力和减轻精神压力。治疗肺癌，肺癌的治疗方法包括手术、放疗和化疗等。治疗方法的选择取决于陈薇的具体情况，包括肿瘤的位置、大小、分期以及陈薇的身体状况等。手术治疗，肺癌的早期1期和2期可以通过手术治疗来切除肺部的肿瘤和周围淋巴结，从而达到治愈的目的。放射治疗，放射治疗可以通过照射肺部肿瘤来杀死癌细胞，尤其是在手术无法彻底切除肿瘤，或陈薇身体状况不适合手术时，放疗是一个重要的治疗选择。化疗治疗，化疗通过药物抑制癌细胞的生长和分裂，是肺癌治疗中的重要方法之一。化疗通常会与其他治疗方法结合使用，以达到更好的治疗效果。预防和早期诊断治疗是肺癌管理的重要环节。通过合理的预防和治疗，可以帮助患者尽早摆脱肺癌的威胁，获得更好的生活质量。